饭呢？吃早饭啦，黑玉米、荷包蛋，然后一个包子，再来一瓶橙汁。拿去买小买回来。阿姨，你没有拿吗？30-40块钱的，马上就可以啦。阿姨，刚刚一下就给我看看。好，我给你上没特鱼没少啊。上一下，洗子一下。没特鱼啊？不然跟俺上没少啊。你特不是鱼个绝情，特不是鱼。我还想明天穿的。你要的黑玉米不在这吗？宇宙这是大吗？看比一的大。没有啊，哪个没有那里面？快来比一的大，快来拿。你这个都没了，你看它宝宝是最大的，是不是啊？错了，你边上那个圈。早饭没吃吗？他们俩在吃鸭翅呢，好不好吃啊？之前吃鸡爪，刚鸡爪刚拆开一包，我妈也在吃，我都不敢吃，好多难受。很解馋。你能吃不吃？黑芝麻糊。还泡了黑芝麻糊，这黑芝麻糊我吃了，黑豆和芝麻糊一起的，补钙的，还长头发呢。这个小可爱在干嘛呢？啊？你在干嘛？掉鸡。这是在打仗呢啊！这一片地呢，谁搞的？吃饭了，快点！阿鸡，上面有挖机是不是？那你为什么把地弄得这么乱？看妈妈在整理，帮妈妈一起整理吧。宝贝，跟妈妈一块整理。好难啊，带孩子啊！妈妈整理。我已经看到了我以后的场景。阿鸡。吃饭了，蒸鸭蛋、芹菜炒鱿鱼、冬瓜，然后就是鱼，就昨天的那个菜。会不会烧的太熟了？哇，真好吃！不烫，去吧。哎呦，好能干！好棒哎！它关起来就这样了，真棒。早饭没吃到，饿了。阿姨吃鱼。再叫这个阿姨吃了没？叫一下。没有鱼。阿姨，宝宝，好，阿姨吃，带宝宝吃。宝宝，你要果不要？要果了呢？吃完了回家。根本这个。他老爸妈。要吃鱼你想啊？鸡蛋。在哪里？可是为什么那里放平啊？那放对，一会儿小平了，我看。好了。没放北京。这还是上次啊？那我这就整去吃的。那是知道的呗，那也是吧。哎，你小姨，刚才对吧？去了。你干嘛？你干嘛？小米头发死了。没有。老妈还没起来吗？要不是没用的，还没睡醒吗，宝宝？天都黑了呢，宝宝。你想吃螺蛳粉啊，玉啊？家里还有螺蛳粉不啦？有的。那我们就煮螺蛳粉吃嘛。那鸭血烧起来吃得掉吧？我不知道，但是你这个这么大瓶的，鸭血烧起来，没有的。当配菜，我把这个切了吃吧。这个。宝宝刚睡醒，宝宝哈密瓜要不要啦？要不要吃啊？要吃鱼腥。要不要吃个小锅？好啊。那个被放下不够。这么孝顺你的啦？不会吃吧？阿姨，那你儿子他不是双休吗？对，我儿子哎，是啊，那他我今天休息嘛，我今天休息嘛，我带来，明天我休息，我带来。哦，后天我姐姐休息，我两个人一天的。你姐姐在哪里当？在哪里？她做2家嘞，早一家晚一家嘞。她做的是那个小时的那个吗？那你先吃一块吧，哈密瓜。啊，没事的，你们吃一个吃。
谢谢。宝宝来一个吧，来个细点的，我一下加油。那不是要了吗？好，那我上送洗液，那很好。90加5%追求多尔除菌液洗洁精，我们采用手感健康奥妙除菌洗衣系列，海洋洗洁精。我如果刚开始你要先对吗？刚开始你没去拿饭。好喝吗？啊，这个没怎么好看。好喝，我今天放有点少点稀，宝宝要不要？这是桂圆吗？给米豆喝一口。但是宝宝，小姨干嘛？妈妈的给你喝，妈妈去的。我听到一句不晓得，那听到一个我这个。